这个鲈鱼皮肉的精华部位所萃取出来的鲈鱼滴精呢，它的味道呢非常的鲜美，而且因为含有丰富的氨基酸跟多糖体，滴滴都是精华呢，让这个术后我们所需要的营养素能够快速的摄取。而且现在的人非常的忙碌哈，我们真的连去菜市场的时间都没有，何况说在家里炖鱼煮鱼。这是很辛苦的事情，所以有一个简单而且好用的这个鲈鱼精呢，是能够守护全家人的健康。身为中医师，我非常的极力的推荐这个鲈鱼萃，来让大家在术后好好的保养身体。